老姨大冒险输了，让她给前男友打电话接她。喂，你干嘛呢？上班回家路上咋的了？我有点喝多了，你能过来接我吗？那你给我发位置等我吧。别玩了，都分手了，他不再来了。他要能来，我把这个吹了。来，我们真心话大冒险啊！行，来，真心话大冒险。说来，把你前任叫过来。真心话大冒险啊！真心话大冒险，给前男友找来，让接你。来，真心话大冒险啊！真心话大冒险。来吧，兄弟，给你前女友找过来，让接你。你不觉得有点尴尬吗？尴尬啥呀？来来，兄弟们，为了你们，趁着你爱情干杯呀！我们的爱就像小野等待。